谢谢你们。战争还没有结束，要坚持到最后。你说被火烧过才能出现风光，逆风的方向更适合飞翔。我和我骄傲的倔强，我在风中大声地唱，这一次为自己疯狂，就这一次，我和我的倔强。新方案投票结果声明稿。针对昨日6月28日与长荣航空董事长林保水面谈带出之方案，经过14小时马拉松式会员投票决议，结果为同意方案。接下来，工会协商代表在会员的陪同下，将一同前往桃园市政府签订团体协约，并明定所有细项。双方在官方代表3名及双方律师协助下，订定完整合理之团体协约。在此强调，签约尚未完成之前，本次的罢工行动将不会停止，因为签约过程仍需谈判时间，需要全体会员集结力量，将完整协议签订完成，工会才会宣布终止罢工。罢工终止才会宣布领回3证的程序，请全体会员一致配合工会指令。希望此合约只是与长荣航空劳资关系改善的开始，未来将继续为会员之权利保障而奋斗。谢谢会员们的信任，我们将一起飞翔，我们机上见。谢谢你们，战争还没有结束，要坚持到最后。各位会员好，我们等一下要签署的这份团体协约，它里面的每一个字，都是我的每一个会员用这9天流泪流汗换来的。它的每一个字怎么签，都是我的尊严。如果他有任何一个字，长荣航空想占各位会员一个便宜，空服员工会在这边跟大家保证，我们绝对不会退让。大家说对不对？